大家好，大家好，大家阿曼，欢迎收看今天的新闻跨套套。这个台联的立法委员黄文莲黄委员长已质询，讲金普聪到底有没有在当驻美代表之前的两个月，汇出六亿的台币，而且那个名目啊是政党外交，集对来，用途是什么？是什么人在操控这笔钱？我觉得黄委员他讲得很具体，金普聪的反应更是让人家不解，因为他说他非常遗憾，很奇怪，这跟他过去的这个表现似乎不太一样。另外是今天这个自由时报的周简文小姐写了一篇，说国民党不要哭穷，因为丁姐姐的主席交给马英九54亿的现金，但是现在似乎不清不楚。周简文甚至说马英九在签公文都不留文字，为什么会这样？钱到底走去对？今天我们要来探讨，除了这些钱之外黄文莲委员也讲政治现金因兜不起来，国民党跟马英九之间兜不起来。那么我们今天也要给大家看，蓝绿在2012年的这个总统的政治现金整个收支立刻雄性堆积饼，马英九口口声声他很清白，你觉得他清白吗？给他给那么别来讨论。今天邀请到了来宾第一位呢是亲民党的副秘书长刘文雄刘委员，刘委员大家好。好，另外呢邀请到的就是律师现在是台联的立委黄文莲黄委员，黄委员你好。主持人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好，另外呢邀请的是立法委员蔡黄郎蔡委员，蔡委员你好。大家好。好，以及资深媒体人中年黄年黄你好。红衣高碧荣请大家好。好，另外是新北市的议员张宏禄张议员，张议员你好。主持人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好，资深的媒体人王时奇，时奇好。主持人大家好。好，那我先请教一下这个黄委员你对金普聪先生的质疑是什么？我想这个部分呢就是有关于这个马总统过去在担任党主席期间一直在说要推动政党外交了那这个政党外交他们到底怎么做，那有没有汇钱出去，用什么名目汇出去，事实上这个部分这个就有非常多这个蓝营的人士当然他们都应该在内部他们都非常清楚这些相关的资讯。那这样子一个情况到底是真的是假的，我想国民党应该有义务要让我们全民知道。请教你，就是为什么不是8亿不是4亿是6亿？我想这个部分只要他们国民党把相关的证据资料摊开来就会很清楚搞不好比这个还更多嘛。所以我一直就是说这个部分到底是多少钱那这个部分呢必须要国民党内部要提出来相关的资料嘛所以呢我是向行政院来提出书面的质询，对，那要求他们把它提出来，因为我们立法委员我们虽然有质询权但是我们并没有调查权嘛，对，如果给我调查权我可能很快就可以调出来但是这个部分呢行政院既然是这个所属政党机关的这个主管机关那当然就这相关的部分的事实必须要向这个国民党来要求他们来提出来跟全国来做说明。Okay. 好，黄委员呢也质询也质疑是这样，金普聪人物是金普聪，时间点是去驻美代表前两个月，金额是6亿，汇出的名目是政党外交，其实这已经是真具体那我可不可以先请教蔡委员金普聪公我非常遗憾这个符合他的风格吗？不符合过去名嘴或者是立委只要在公开的场合或者是在媒体上讨论时事的话，只要有关金普聪的一举一动他认为说不符合他的事实他的事实他就告人我相信在座两位名嘴都被告过大概啦所有的亲民的名嘴都被告过所以这个不符合金普聪的行事风格啦所以这个黄文莲提出这么具体然后又有数字上然后又涉及到所谓政治现金这样的指控
我认为不是空穴来风，一定有相当的实证。而且金溥聪也认为说这一笔账这不小哈，臭毛毛啦，未堪你人掀起来看啦。我讲实在啦，刚才我听到的2008年跟2012年，因所收到的政治现金，刚才我听到的啦，在商场上听到的，或者是在政坛上跟媒体圈听到的哈，每一次的选举，他们的募款都超过几十亿以上了，几十亿哦，我听到的就几十亿以上。那为什么会他政治现金报到中选会，报到监察院之后，拢是区区的2-3亿呢？你相信吗？我知道的。现在人给你碰风无？我咧想啦吼，都碰风也未碰较济啦。啊，果然伫个整个这个国会运作，还有在政治现金、政党之间的一种来往，我们都了解到，这个不是空穴来风，是人咧对赌哈。就像徐旭东一样嘛，你看他在投资政治人物的时候，国民党就投资了3000多万啊，那个有账的哦，那有账的，他没有账的呢，所以我认为讲哦，国民党的政治现金哦经不起检验，所以昨天黄文麟他这个严厉的指控金溥聪有心虚，他一定认为说哎，咱这里小反正不是6亿啦，反正不是较济。冇可能较少一岁，但你会的，这个小人很亏，就是都不容，所以都不容，他不敢讲重话，要不然以他的行事风格，他第一个时间就说好，你对我不实的指控，我将控告你。对，那我这个黄委员进广告前，你有证据不？我想我们一定都有所本嘛，就我当然不是说哦，就哄告休咖，其实如果金溥聪先生告你，其实在法院真相才比较能大白，可不可以这样说？应该是这样讲没有错了，因为就是说，因为如果说这个部分如果真的进入到司法程序的话，那当然就必须要把所有的国民党的账册全部都要摊开来，在阳光下来做检视。所以这个部分呢，如果说这个部分如果说真的要到法院去看的话，那其实这些一笔烂账全部都兜不起来了。我认为金溥聪一定会输了，告黄文麟一定会输。为什么？只要未来告了到法院之后，你把你所有的账拿出来，黄文麟只要举证一笔你没有入在账里面的，那表示你是做假账，他就不会输了。好，那除了这6亿之外，这个今天啊，周景文小姐在《自由时报》说，还有一笔54亿哦，还有一笔54亿哦，这笔54亿是上个党主席交给现在的马英九主席哦，但是。因讲啊，消息不清不楚哦，足侪人反映讲奇怪，阮选举拢无钱，但是经济里面都搞你54亿，到底钱走一堆？等一下我们继续讨论，来先休息，进广告。